在夏以前，中国还属于原始社会，选下一个君王都是实行禅让制，就是英雄不问出身，谁有能力谁当。到了夏开国皇帝禹这里，对，就是治水的那个禹，事情就不一样了。禹的确是个人才，当了老大后，业绩蒸蒸日上，权力也越来越大。他已经不甘心将王位传给别人，于是暗地里培养自己的儿子启，表面上却还是按规矩选了一个叫伯益的继承人。禹和启这两父子经过几年的精心布置，启的势力渐渐超越了伯益。等到禹去世后，本该伯益继位，可是这时候没有多少人理他了，都去拥护启。伯益也不傻，还想抗争一下，这时才发现自己的力量根本没法与启相比。既然已经无力回天，伯益很识趣地退出了竞争，我没能力，让启当王吧。就这样，启取代伯益顺利继承了王位。启也是一个有野心的人，和他老爸一样，到手的食物怎么能被别人抢了？于是他也把自己的王位传给了儿子。禅让制从此变成世袭制，世袭制从夏到清一共沿用了4000多年，直到清宣统皇帝溥仪退位才终结。世袭制的产生改变了原先的社会形态，意味着中国历史上第一个王朝夏建立了。夏朝前后400来年，历经17个王，最后一个叫夏桀，著名的暴君，因为太过荒淫暴虐，让老百姓过得生不如死，强压之下必有反抗。这不，有个叫汤的人跳出来起兵造反，成功把夏王朝灭了，商随后建立，开国君主就是汤。商朝有一个特点，特别爱迁都，平时咱们搬个家都挺麻烦的，偌大一个国家总是搬来搬去，不会是因为好玩吧？有两种说法，一是夏的地理位置在中原地区，也就是河北、河南和山东，离黄河很近，黄河总泛滥，商的都城就老是被淹没，没办法，只能搬来搬去。不过这种说法比较牵强，另一种稍微靠谱的说法是，迁都是因为商朝的王位斗争很激烈，今天儿子把老爸杀了，明天叔叔又毒死了侄子，每个新王登基就得换个都城，所以王室频繁内斗才是不断迁都的真正原因。商朝一共搬了5次家，最后才选定了河南的安阳作为永久定居点。经过将近600年的统治，后期的商朝社会逐渐衰落，最后一名君主就是大名鼎鼎的纣王。论残暴，他可从来都没输过，虽然名声不好，但历史上的纣王并不是一个昏君。商朝的灭亡的原因主要还是源于统治集团内部的崩溃，王室内斗，贵族分裂，加上统治阶级奢靡腐朽，宫廷内部一团糟，国家怎么可能治理得好，社会动荡，民不聊生。于是商朝的一个诸侯王周武王伐纣成功，建立周朝，史称西周。国是建了，但当时周朝并没有接盘商朝的所有地盘，因为当时的交通实在不发达，攻破皇城很容易，想收复其他地区就很困难，加上周刚建国不久，根基不稳，于是周武王想了个办法，多赏一些诸侯，把还没有收复的土地分封出去，再给他们一些人马，能不能顺利上任就看诸侯自己的本事了，而周天子只需要管理王都附近的地区和控制这些诸侯就可以了。于是周武王一共分封了71个诸侯国，别说这个方法还真的行，诸侯们为了自己的领地不断努力地训练军队，所以之后周朝的版图不断扩大，据说当时周朝的领土达到了150万平方公里，人口1000万以上，今天听起来这个数字不算很多，可别忘了当时全球生产力低下，欧洲都是小城邦，一个国家还没有周朝的一个城市大。西周在当时的世界上已经是超级大国，鼎盛一时。周朝的君王重点说2个人，周厉王与周幽王。厉王是个奇葩，他觉得天下都是自己的，不让百姓捕猎，山里的动物和水里的鱼虾都是他的，不让百姓议论他，如果说他就得处死。在厉王的不断作死下，终于发生了国人暴动，把他赶走，周厉王最后死在异国他乡，他儿子周宣王继位。宣王其实还不错，在位期间国家一度富强，他死后儿子周幽王继位。周幽王有个宠妃叫褒姒，是个笑点很高的女人，
幽王为了博他一笑，就安排了一出大型表演秀《烽火戏诸侯》。古代烽火台是战争时传递消息用的，幽王命令士兵点燃烽火台，各地诸侯一见警报，以为敌人来犯，大家都带着部队赶来救驾。到了一看，幽王和褒姒在那喝酒，哪有敌人的影子？幽王说：“大家辛苦了，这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我和爱妃开开玩笑，大家别介意。”褒姒呢，看着千军万马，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，就像过家家一样，也觉得十分有趣，终于笑了起来。幽王很高兴，此后多次用这样的方法逗褒姒开心，渐渐地失去了诸侯的支持。这样还不够，幽王要立褒姒的儿子为继承人，把原来的太子宜臼废了。宜臼的外公申侯可不干，于是申侯勾结北方的游牧民族犬戎，攻打西周都城镐京，也就是现在的西安，杀死了幽王。前后历经275年的西周灭亡，元太子宜臼在大臣们的拥护下登基，称为周平王，迁都洛邑，也就是今天的洛阳。西周、东周都是周朝，不同的是迁都洛阳后的东周王室势力一落千丈，周天子徒有其名，失去了统治的最高权力，沦为傀儡。诸侯们不再听天子的命令，老大没有了实力，小弟们看准时机纷纷崛起，各诸侯为了争抢更多的土地和人口相互掐架，中国由此进入群雄割据的春秋战国时代。好了，今天先说到这儿，下期接着说春秋战国，下次见。